你好，观众朋友，欢迎收看《乡土》。前一阵啊，听说了一件新鲜事儿。那天呢，跟朋友一块聚会，大家刚坐下，我们一哥们儿迫不及待地给大家讲了一个故事，说他呢刚从三亚出差回来啊，在准备离开三亚的那天，他想到海边走走。你想啊，工作干完了，怎么也得抽个空看看风景。但是这一溜的不要紧，竟然让他看到了一件特别奇怪的事儿。怎么回事呢？他说他看见了一个能够在海里面飞来飞去的东西，飞得高的时候能够跃出海面3-4米。说到这儿，您肯定会想啊，这3-4米应该是海豚呢。没错，当时我们好多人都想到了海豚。但是问题奇怪就奇怪在这儿了，他一口咬定说这绝对不会是海豚。他说他当时呢离得还挺远，但是从轮廓还有动作上来看像个人，但他又不太敢肯定，因为他好像还看到了一条尾巴。说完了之后，我也觉得肯定是他看错了，也都没往心里去。结果无独有偶，几天前另一个朋友也跟我说了，说在三亚他也看到了这么一幕，但是也没太看清楚。这就有点奇怪了哈，能够跃出水面3-4米高，这可不是人能够完成的。如果他们看见的真的是个人的话，那他又是怎么做到的呢？于是我就把这件事儿跟我们的一个编导说了，听完之后他比我还激动呢，二话没说直奔三亚。结果到了那儿，他就犯了难。哎，我就要从天涯海角作为起点，一路向东，把三亚的海岸线走完，我也要把这个能够在海上飞的人给您找出来。您好，我有没有看见在海面上有一个能在海面上飞的一个人？人？嗯，没看着，我倒看到飞机飞过去了。我没看着。听得懂普通话吗？普通话听不懂啊？哦，没见过，没见过是吧？飞的什么东西啊？人啊。人？啊。会飞的人？没有啊。没看到，没见过。5-6年了都没听到这个。5-6年了都没听说过啊？对。三亚不愧为旅游度假胜地，海水、沙滩、蓝天、白云吸引来无数游客。沿着三亚的海岸线一路走来，到处都是游客如织，可就是没人见过我们要找的那位能在海上飞的人。景色虽好，但没完成任务的压力还是把我们的编导压得够呛。哎呦，你歇会儿吧。走了得有3个小时了，将近，还是一无所获。现在我真羡慕他们这些人。跑了一上午，虽然没找到丝毫线索，肚子可是闹翻了天。我们的编导给自己准备了一顿水果大餐。它那边是不是有一个飞，好像在飞着，看见没有？嗯，红色的那个。我问那个整个圈怎么走啊？开车开到不知道，然后那时候坐船过去。我坐船过去是吧？对。那个它那个有一个码头是吧？有。码头离这儿远吗？不很远，走不了。
尽管是马不停蹄，但因为道路不熟，赶到码头时，最后一班上岛的船已经开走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们终于登上了蜈支洲岛。景色虽好，但我们的编导还是显得心事重重。我吓我一跳，是个人。哇，小心一点啊！刚一露头的时候吓我一跳，我还说这是谁呀？我在海底下那个清理那个卫生。这海下面有什么要清理的东西？因为每天还有些飘过来生活垃圾。他叫明道兴，地道的海南渔民，现在在岛上做潜水教练。他说现在这里的渔民跟过去完全不同了，过去是出海打鱼，海里有什么就捞什么，现在搞旅游，他们改捞为养了。为了给海洋生物一个好的环境，他们甚至把过去的渔船沉入海底，给鱼儿们造一个家。经过了几年的保护，现在蜈支洲岛周边海域的环境已经非常的好了。潜入海底，你会被眼前的美景所震撼。闲聊间，我们在他的嘴里终于听到了关于我们要找的人的消息。叫什么？海天飞龙。海天飞龙。海天飞龙啊！对对，大码头那位置，你问问一下这个名字，他是人都知道，都知道，都知道。哦。终于，终于拿到了。他叫林昌轩，这是他们家的地址。哎，你好。打扰一下，请问这个是林昌轩是住这儿吗？对啊，就我这还住家。您的孩子是吧？是您儿子是吗？是。哦，那他在家吗？啊，那刚刚出去了，等下回来出去了是吧？林昌轩的父亲告诉我们，他们一家也是地道的渔民，不过他已经有几年没有出海了。一是上了年纪，二是孩子们都大了，不需要他再那么辛苦出海了。他对儿子现在搞的海天飞龙很支持，因为跟那些选择出门打工的年轻人比起来，小林起码还在自己身边，依然是在靠海吃饭，依然可以说自己是个地道的渔民。爸，我们来。回来了。他就是。哎呦。林昌轩是吧？对对。你好，你好。哎呦，找你找了好久啊。终于找到了林昌轩，我们马上请小林带我们重新上岛去看看他是怎么在海面上飞起来的。这些就是海天飞龙全部的装备。小林说，之所以能飞起来，靠的是摩托艇在开动时向后排水所产生的动力。最初这海天飞龙是国外两个小伙子发明的，小林和几个兄弟一起学习了技术后，把它变成了岛上的一个表演项目，并起了个海天飞龙的名字。海天飞龙的原理和装备并不复杂，难就难在人在水里如何控制自己的身体。从这双已经报废了的鞋上，我们似乎能看出它训练的艰苦。哇，那我真想看看这东西怎么能让你飞得那么老高呢？您想不想看看？咱们这就海边吧。好了，走了。看到海天飞龙出水的一刹那，我们不由得瞪大了眼睛。在看到小林在海面上做出各种高难度的动作后，我们觉得这次辛苦的寻找还是值得的。看着小林在海面上轻松地做着动作，我们的编导不由得产生了试一试的念头。哎呦我的妈，我去了，太紧张了，脚上直。
一试之下才知道什么叫看着容易坐着难，换人之后这飞龙就一直没飞起来过。真的好，在海里大概也就是十几分钟的时间，我们的编导就举手投降了。先说第一个感觉吧，海水可真咸呐，喝的海水喝太多了，关键是它对于你整个身体所有的那个肌肉群要求都特别高，就是你的动作协调在空中的时候，你的两条腿包括你的腰腹背所有的肌肉都要求你运动上，你才能够掌握的平衡，和你站在地上感觉完全不一样。不容易，我现在就赶紧想上一个不晃悠的地方。哎呀，你这个神马，这能在海上飞的人还真是让我们的编导给吵着了啊！我也算是解开了心里的一个迷惑。要说这海天飞龙表演还真是精彩，不过到这儿我们的发现之旅可还远没有结束呢。听说呀，在海南有一种东西叫做鱼茶，人们对它的态度可以用爱憎分明来形容，爱它的人爱到疯狂，只要一闻到它的味儿，两条腿就走不动道了，想方设法也得弄上两口过过瘾。但是不喜欢他的人啊，一闻到这股味儿那是扭头就跑啊，生怕这股味儿沾到自己身上，真是唯恐避之不及。究竟是什么味道让人们对他的态度能有这么大的差异？这鱼茶它又是什么茶呢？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在三亚市的第一市场附近。为什么到这儿来呢？因为我们打听了一下，在我身后的这条街上啊，是当地相对来说卖茶叶的店铺比较集中的地方，所以我就直奔这里，希望能够走个两三家就能找到鱼茶了吧。哎，请问咱们店里有鱼茶吗？您这儿有鱼茶吗？鱼茶，鱼茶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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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会没有？你们是当地的人吗？福建的啊？没有。你好，请问咱们这儿有鱼茶吗？怎么都没听说过呢？难道这东西不是茶吗？找了有不下十几二十家茶叶店了，到现在为止连一个听说鱼茶的人都没碰到。我觉得可能有个失误，因为这块开茶叶店的呀，我问了一下，大多数都不是当地人，而且这鱼茶呢可能不是很知名的一种茶，他们可能不知道。我觉得我应该两条腿走路，一个呢是继续在茶叶店问，另一个呀我应该问一问当地人。请问你们是海南人吗？是海南本地人吗？是啊。是啊。你们听说过鱼茶吗？鱼茶，鱼茶啊，鱼茶，鱼茶的寻找难道就此陷入了绝境吗？您好，哎，打扰一下，我想问一下，您这儿有鱼茶吗？鱼茶没有。没有是吧？听说过吗？没听说过。我吃过一回。啊？吃过一回。吃过一回，不是喝过一回是吗？这是吃的。是吃的呀、啊。我的天哪，那要难怪到人卖茶叶的找不着呢。它是一种，你刚才说是什么，在哪儿？是一种类似一种米和一些小鱼混在一起做的一种东西。哦，我具体我也不知道怎么做，就是朋友带过来吃过一回。是吗？对。你那你朋友那个鱼茶是从哪带过来的？从五指山那边。五指山，终于找到点眉目啊。五指山，哎呀，一大姐，大姐你好。你们要找鱼茶的是不？对，就刚好我们这边他们正在那边吃啊。真的？那您带我们去看看吧。行。
你们是在吃鱼茶吗？对，鱼茶。这是他给我们管了，不够的，没有了。这是鱼茶，没有了。啊，吃完了。吃完了。吃完了。鱼茶虽然没见到，可留在空气中的气味却让我们印象深刻，一种酸中带臭的气味。而当地的这些妇女们看起来却不以为然，而且还十分享受的样子。吃吧，好吃，越久越好吃。哦，时间越久越好吃。那种累累的，吃起来就是开胃的，开胃的，有力干功的。吃的很香，可是香的，吃的很香。是我没好意思说，是确实闻起来有点臭。哪位能带着我们在村子里找找，看看谁家有做好了的？我们大包面了。我问他说有没有鱼叉，他说没有，他说没有。没有是吧？嗯。也没有啊。对。啊。终于有一户人家拿出了一罐正在腌制中的鱼叉。但缝在罐口的塑料布却不让我们打开，原来鱼茶在制作过程中是不能中途打开的，否则很可能一罐鱼茶就此便会坏掉。那这附近还没有别的黎族村落的村子里边，你或者家亲戚啊什么有没有？啊，没有，但是我想起来了，有一家他是开农家乐的。鱼茶是黎族招待贵宾的饮食，开农家乐鱼茶可以说是必备的。按照介绍，我们来到了位于南胜村的这家农家乐。您好，那个我想找一个叫王志娜的。王志娜呢？在厨房。我想找一下王志娜是哪位啊？您知道吗？啊？王志娜是哪位？您知道吗？您就是吧？王志娜是黎族，他开农家乐很多年了。他说想了解鱼茶，找他算是找对人了。不过今天有几桌外地的客人要来，他很忙。听说有客人要来，我们正好想验证一下人们对鱼茶的态度。不敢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是很喜欢，我不喜欢这种口味。啊，太贵了，太难吃了。那我们是在我们这边，好香啊，这地方正宗的，一点腥味儿都没有。说好吃，啊，你真实感受，你要不愿不爱吃这个，那你吐吧。一人吗？你试一下嘛，没事，不是你先问，你试一下。鱼茶，有人爱到死，有人怕到死，究竟这鱼茶怎么做的呢？第二天，王志娜如约为我们演示鱼茶的制作。做鱼茶并不复杂，当地的石林鱼是最好的原料，罗非等淡水鱼都可以做鱼茶。鱼不用去鳞，如果不是为了照顾外地游客，这内脏也是可以不去掉的。蒜、姜、辣椒、盐是仅有的几样调料，拌匀后要腌制至少半天才行。鱼腌制好以后，就可以跟煮熟的米饭混合装罐了。装罐时要装得越紧密越好，这样罐内残留的空气会更少，鱼茶不易变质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三四个月后鱼茶就可以吃了。王志娜说，做法上稍加调整，鱼茶的口味就大不相同。原来这鱼茶呀还不是那么简单，鱼茶的品种还分有很多，我们现在好像从它的干湿程度也可以区分，是吧？嗯，对。像一般这个干湿不一样的话，它在味道啊口感上有什么区别呢？有的，像这个湿的吧，嗯，湿的这个味道特别重，你待会把那个坛子打开，那味道那一米两米内都可以闻到的，都可以闻到是吧？对，很重哦。原来越干的鱼茶味道越轻，吃起来也越容易接受。最后我们的编导决定逐一挑战一下这三种鱼茶。石林鱼做的鱼茶据说是鱼茶中的极品了。嗯。
接受，有一股酸酸的味道，然后有姜，还有蒜是吧？辣椒，但是酸的味道比较浓，起码我觉得让我吃，我是能够吃得下去的。这个调料的味道，我觉得就没有那个浓烈了，可能是因为制作的方法不一样。哇，这个好酸啊！这里边就发酵的那股味儿就有点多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还是鼓不起勇气吃。这个您是不是像我这种反应的见得特别多了？对，哎，有些坐一桌子上不给上的接受不了的，味道重这还不敢放，你要这放呢真是跑完了。哎，您看三关过了两关已经不错了哈，不知道您去了能不能闯过这第三关，有兴趣的话您不妨找机会一起试试。这海天飞龙飞出了蜈支洲岛新一代渔民的新生活，比鱼茶的味道传播得更久远的是一个民族饮食文化当中的传承。好了，诸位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您想了解节目的更多内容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视网、农视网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以及央视网查询浏览。中国有多奇，乡土告诉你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猴岛参观，不想手机竟被猴子抢走，被抢的手机能否失而复得？游泳池、拘留所，猴岛上还有哪些新奇发现？古老的黎族村落中传承着怎样的特殊捕鱼方式？威力强大的渔具，自制好用的水镜，看黎族高手在水下的捕鱼绝活。下期敬请收看《乡土全发现之海南行》。